乔治，这是妈妈猪，这是爸爸猪。粉红猪开始喽！今天播出打嗝。佩佩、乔治、妈妈和爸爸在吃早餐。今天天气很好，佩佩和乔治等不及想到院子去玩。妈咪，我们可以到外面玩吗？吃完早餐，你们就可以出去玩了。乔治，果汁不要喝得太快了。乔治喝果汁喝得太快，现在他在打嗝了。